把我手机给我掉了。人家不吃，人家只吃胡萝卜。我还是要喂它。你看它都长得漂亮，长着睫毛呢，它长得挺漂亮。挺漂亮的。我吗？行，给吧。你用手给它喂一个。没事。他可能是怕小孩子怕，所以他就这么长的脸，他过不去。这个会不会？啊，真香啊！还是拿其他喂吧。呵呵。